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开封有个包青天，真招一绝红透天，著名演员贺佳进，饰演真招刘了印，俘获万千少女心，经典流传到如今，红遍北国和江南，经典角色永流传。潇洒英俊的演员，如今步入中老年，渐渐退出娱乐圈，经商头脑不一般，很有经商的头脑，赚到财富也不少，低调隐形的富翁，很接地气，很普通。从小父母都离婚，哥姐对他非常亲，没入演艺圈之前想当足球运动员，随着外婆的离去，心中想法也更替，决定英国去深造，学习设计和广告，打工去把学费凑，辛苦打工凑不够，只能向现实低头，放弃出国的追求，报考亚视培训班，一脚踏入娱乐圈，拍摄电视包青天，一夜红透半边天。演过很多电视剧，都被观众记心里，高大帅气的外形让他变得很出名，轰动整个东南亚华人地区传佳话，因为饰演了真招，事业发展节节高。时光匆匆二十年，如今已成老演员，演艺圈里来打磨，再多名誉又如何，影视作品排成队，整个人生变得累，变得非常的麻木，不想继续去投入。萌生退役贺佳进，不想舟车和劳顿，舟车劳顿去奔波，花费精力实在多，决定放弃当演员，去做生意来赚钱，正好经商做生意，过往之事不再提，选择退出娱乐圈，经商头脑不一般，引退以后到内地健康食品做生意，产品经营很不错，生意收获很丰硕，生意做得很成功，赚钱一样很轻松。后来进军旅游业，继续发展上台阶，迎合时代的发展，旅游行业走得远，这些正确的决定，大把金钱给他送，逐渐踏上富豪路，听我继续来讲述。事业顺风又顺水，感情生活很可悲，至今孤身人一个，好似孤雁和野鹤，自己去享受生活，单身如今又如何，一身正气贺佳进，祝您事业万事顺，那个万事顺。回来年三四在国内猖獗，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作歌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因歌曲的走火孔雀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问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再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后，因令花太紧张被评上第三等奖，可是有俗话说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冠名作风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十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的第二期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，去市场看。